心明在胸，希望你保庇阮妈会当平安无代志。你要叫狗狗好哈，受人挑狗会该杀落去。这只狗的进行一定无问题。死狗，我甲子健心内大石头，这我都放下了。应该不是林伟公，我甲恁阿妈意外无关的。我阿妈出意外是从你人跌倒的，皮血组织不是我阿妈的，是别人的。既然你坚持你家己是清白的，那恁即马就对我来做比对。冻结！这里。三番两次英雄救美，救的阁是江杰查囡仔。这报酬已经是心不在焉。安尼乖乖和前男友，又装袂变成相片。林子彤到底在想啥？我绝对袂给你机会，去我妈！咱今物检体啊，提甲皮血组织做比对。今麦会当证明，甲林子倩头毛 DNA 序列比对分析是符合的。既然今麦证据拢指向是林子倩所做的，那安尼，这细节局要甲伊骨卡说出来，会无话通讲。这内底物件，恁家己选，我哩免提啥。安博较成熟，较适合我。啊，那钻石吼，较少年，较适合阮莹莹。啊，金玉、丁香哦，较适合你。也唔过，这个礼物这么贵重，我敢真正会当收？干那你啦，依然着素媛的天分，看到你哦，只看到素媛同款。